接一下。对这个特殊处理一下吧，他这是这个老人家的外孙啊，他有点不太方便，朋友们啊。而且他家住得很远啊，还住得很远啊。正常人走路的话，可能2个小时到，他可能要走3个小时。人像雪花一样飞很高，越融化。他有点自卑的感觉，朋友们啊，家里面不爱出门。不信哈。时间的天啊，走多远都记得回家。平凡的我们撑起屋檐之下一放烟火，不管人世黄水啊，我来帮你找哈。大爷掏钱买票了啊！他是0钱大爷，他是0钱噻。我的30块钱去。啊？要30块钱。才30块钱呢。关键是还有20块钱要补噻。要补哈。我才跟家里说的，我说我们成监了，集团去了，我说你不自己。我说他妈我家看着我欠30块钱，30块钱，我团建去了。那个团建吃饭1个还有18块钱。哎，水要起来，最高的了让人去玩。真的啊，我也听说啊，那要好远了吼。水要起来。给两个。有多少苦乐，就有多少种火花。我给。多少变化，太阳都会放弃，把它给一张。算了。没事。干不了，边干不了，有点看。我这儿去小姐会有38块钱一个，有38块钱。那屋里还有嘎告呗？啊？屋里还有嘎告呗？嘎嘎？屋里有呗？可能啊，我没拿过研究，我就拿了还有半条。你打电话旁边这儿嘎个呀？这儿5号钟，还多留点儿。哎，5号钟，好。哎，155哈，这样给200。有。还要补啊？不补了吗？不补了吗？不补。哎，不补了吗？我不就可以。没事，不亏哈。没事，要放好哈。不谢。不谢啊。我们又到一个大点了啊！又到一个大点了，朋友们，好多人呐！你看，今天赶集啊，都去看长点。初见你蓝色清晨，慢一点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。有多人？34个人，这里有34个人，朋友们啊，这里有34个人20多个就是干像不一样的嘛。来哟，吃早饭了哟！来个糖吧。婆婆要吃啥子？要馒头。一生去远向光阴的长廊，脚步声叫嚷，灯一亮。我们的码头来买菜的也多啊。飞之中旋转，你不见了吗？远光中走来，你
心动，身旁那么多人，可世界不声不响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，我有个我们。这有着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往远方出神。灰树叶飘转在池塘，看飞机轰的一声去远乡，光阴的长廊，脚步声来这会儿，人影，这样人，这样人，这样人，可以折，可以折。来吧，这样吧，哎，来吧，这样的，你说哎呀，牙疼的。对，拿一点什么行？可世界不声不响，笑声中浮过几张旧模样，留在我天哪，你看。人的散场，暖光中醒来，好多话要讲。世界那么多人，可是他不声不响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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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。这世界有那么个人，活在我飞扬的青春。